窟窿的大烧包，最爱吃钢窟窿的叉烧包，还有那莲蓉包呀、葱油包呀、鱼翅包呀、豆沙包呀、鱼油煎油光宗包。但是说你不爱吃光宗包，还有那各式各样上海包，让我来告诉你，有生煎馒头、大肉包呀、小笼馒头、菜肉包呀，好朋友。